去年的版本，它这个 ChatGPT 是3.5，不过现在好像已经提升到4.0了哈。然后之前的话，4的版本是要钱，可是现在 Plus 等于就应该是4.5了吧？哈，OK。那目前的话，我们用免费的版本哈。那还有一点哦，我不知道是不是它现在已经把那个环境都中文化了啊？之前的环境呢，就比较都全英文的，可能它慢慢也进步了吧？哈。然后网址哦，你就也不一定要用 ChatGPT，你不一定要 Google，你可以直接记一下，它网址也蛮好记的，它的网址就是 ChatGPT.com，OK 哈，所以如果你假设不搜寻的话，你就把这个网址记一下啊，ChatGPT.com 这个网址，OK 哈，然后呢，再来的话就问他一些问题，比如说像刚刚我有问大家一个问题，有没有 VBA 这个部分嘛？哦，有 VBA 在。那个什么 Excel 上面到底有什么样的重要性，或者是诸如此类的？所以我刚刚想了一个问题，我再问他一下哦。比如说问他说，哎，请问一下哦，Excel 的 VBA 对于使用 Excel 解决问题上有没有什么样的优点？当然也一定有缺点啊，所以你优点跟缺点可不可以告诉我一下哈？那他其实就很快的可以给你答案了，我也不知道答案到底，但是我想到的可能是比较直觉的啦。我刚刚跟各位讲的那两个是我觉得经验上是这样子，但是呢，实际上呢，关于理我是觉得他应该有更多资料，所以呢，他可能在他的资料库里面哦，去找到这个一个问题的答案哦。但是你可以看得出来，哇，他马上就1、2、3、4、5条列，还帮你呢写个优点是什么，缺点是什么，有没有？还帮你把优点、缺点各5个耶，有没有？还给你总结，哇，马上写一篇文章出来了，简直是，但是怎么会变简体字的？哦，所以有的时候这个也是它的缺点。我发现它的资料可能很多时候是从对岸的网站上爬取下来的吧，还是怎么样？哦。所以呢，里面的话有很多的简体字的哈，刚刚好像没有，现在突然变这个简体的哈。好了，不管，不过呢，其实你可以看重点就 OK 了哈。那它的优点，它列5个哈，就哪5个哦？就是自动化和效率，OK 哈。好，第二个的话是自定义功能，自定义功能实际上就是我刚刚讲的，它可以帮助你制定函数啦。OK 哈，其实可是他写的有点太理论了哈。然后呢，与 Excel 无缝集成，应该是说它就在 Excel 里面，所以比较没有限制。哦，那当然，如果你跟那个像 Python 比起来的话，因为 Python 是另外一个开发的程式，所以如果假设你用 Python 去处理 Excel 的这个问题的话，哇，那又隔一层了。那如果假设你 VBA 就没这个问题，直接开档，直接关档，就直接很直接的啦哈。然后还有什么优点？就用户对它的操作界面其实相对于其他的开发环境是简单一些些的。还有什么学习和社区资源？它这个社区资源应该是论坛上面的资源啊。其实因为这个 VBA 的话，因为它出来的时间非常的久远，我记得它出来的时间应该已经我看1993年，1993年到现在的话，已经31个年头了哦。所以VBA 它基本上应该是非常，算是如果在程式语言界算是已经是非常资深的一个语言了。OK 所以啦，当然很多网络上很多东西那缺点的话，它这边有讲什么性能限制。限制这个什么意思？运行的速度比较慢啊。当然，如果你跟那个像其他的语言比起来的话，某些时候运行的速度会比较慢一些些，这个是可能的哈。但是因为一个原因慢慢大家也比较不会 care 这个速度问题。什么？就是因为现在电脑的 CPU 有没有已经真的快到一个不行了，拜台积电所赐的啊。现在很多新的 CPU 都用到3纳米，甚至好像还比较少用到2纳米，因为你的速度越快的时候你就比较感觉不到。所以像我记得很早以前我们用那个 Excel 的时候，常常用到白画面宕掉，这个很常见，但是现在几乎很少。
而且 run 起来其实也感觉不到它的性能的问题，所以这个缺点会因为硬体效率的提升而变成不是缺点。OK 哈，那第二个的话呢，平台的限制，VBA 是哦，所以它只支援 Windows 啊，但不适用于 Mac。不过这个问题好像是错的哦，这个答案是不对的哦，因为现在的 Mac 也有 Excel， 也可以写 VBA 哦，所以这个答案是不正确的哦。那另外的话呢，什么什么等等的哦，给它安全性，这个它这边有一个用词哦，比较两岸不太一样，这边叫红有没有？可是台湾这边叫聚集。OK， 所以以后你看到什么什么启用红，其实就是启用聚集啦，聚集应该大家比较知道吧哈，聚集这个东西，好，所以这对岸用语啦哈。然后呢，现代化限制，因为现在比较新的是 Python 嘛，当然如果相较之下，我刚刚提到 VBA 它已经31岁了，31岁如果跟那 Python 这种年轻的比的话，当然是差，就是有那个。时代的差了哈，其他大概就是，不过我是觉得他给的答案好像有点太哈，比较官方说法的感觉。OK 哈，当然你也可以接着问他，底下还可以接着问，他可以一直问哦，比如说根据上面的问题你继续问哈，如果你觉得上面有错，你也可以再反驳他，然后他会再帮你去找到比较正确答案，直到问到正确为止哦。那当然哦，我是建议啦，如果相同的问题哦。你甚至可以把同样的问题怎么样，可以把它复制之后啊，贴到 Gemini 里面问问看。我有时候蛮喜欢这样哦，我问这个看怎么样，两个比较看看，甚至可以让他们两个竞赛一下，那这个一分，这个一分，看哪一个哦。像我在学校，我出的期末报告就是要学生做这些事情，让他们去使用 AI，并且比较，然后告诉我最后心得 ，OK 哈，所以我现在看报告，我就觉得蛮享受的，因为我就比较知道说他们使用结果如何啦 ，OK 哈，好，所以这个你可以发现啦，有没有？那到底谁快谁慢，或者是结果怎么样哦？我觉得其实可以比较一下啦，但你说哪一个好，哪一个不好，我觉得应该是在伯仲之间哦，它的优点，然后好像讲的都差不多基本好像连这个自定义用户界面，只是它变简体变繁体的，还有整合，这个刚刚他没想到哦，它是可以整合像 Word、Access 或者像 Outlook 甚至是把那个什么，那个浏览器叫进来都可以比如说呢，你想要 email 的话，你可以把那个 Outlook 直接用 VBA 把它整合进来，让它可以寄信。然后或者 Word 文书处理，你也可以把 Word 整合进来这是都没有问题的。刚刚没讲到然后缺点的话呢，就是什么学习曲线陡峭意思说不好学了白话意思那增加档案大小，对，其实它 Excel 本来就比较大，不过现在空间那么大也无所谓了潜在的风险，那所谓的潜在风险就是说它里面如果有一些它不过这个问题现在应该比较少见的，以前都有所谓的聚集病毒，但是现在基本上没有。整体而言那你会发现这个 Gemini 跟 ChatGPT 有一个很大的不同，就是呢 ，ChatGPT 它没有这些东西，什么东西来源，就是你的这个答案到底从哪边来的？你会发现呢 ，Gemini 是不是以前我记得好像也没有现在多了一个什么？它到底这些答案是从哪边来的？它还跟你讲说不是从这三个网站而来的。所以你如果假设你想要知道更详细的内容，那你当然可以直接点击进去看的啦。OK 那这个我想请各位也许先试着用用看然后两个平台应该够啦。那如果你觉得还不够我是建议另外还有一个那个微软的有个 Copilot Copilot 如果你家的 Windows 是 Windows 11的话，它已经内建了 Windows 11它的右下角就是 Copilot 如果假设你用的是 Windows 11的话，点下去它一样就是可以直接对话了。这三个我是觉得应该是目前最多人使用的啦所以你这两个也许可以先试试看好了
那我把画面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来画面先这个 OK 哦，那先试试看好了，反正今天第一次上课哦，至少你们要先学会哦如何跟这个 AI 做这个对话哦，可以问他一些简单的问题，先熟悉看看。那当然你们不见得一定要马上问你是有相关问题，你可以问一些其他的都没有关系，先熟悉一下哦，跟这个 AI 培养一下感情哦，知道怎么样跟他对话哦。然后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待会我们再来看后面的部分哦。